啊，各位同学请就座吼，咱即马要开始上课啊。好、哦，大家请安静一下吼，莫讲话啊吼。我们要上课了吼，麻烦安静一下。好，麻烦坐下，谢谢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哎，真欢喜的吼。咱遮就是民政府的先锋部队吼，替家己拍一下脯啊，者足有福气的吼。咱即摆吼，这四千个拢政务官，那么政务官呢，是要管人、管事、管物嘛。啊，咱等下要上的题目吼，是讲要安怎来管吼，啊，咱来探讨一下吼。啊，基本上呢。咱若家己无先管啊好，敢无法度管别人？无法度吼。啊，这咱确定啊，才来探讨吼。因为我是伫妇女总会吼，所以我先来介绍一下妇女总会。将来咱的政策与纲领吼。啊，所以这是较短的时间吼。来，即马这是毋是妇女的典范？吼，这就是。阮妇女的这个上届歌的，就是讲，这大妈啦吼，来这是二妈吼，吼，啊来这三妈吼，这比查甫较敖无？这是我的偶像啦，但是我无讲我有通像伊遐敖安尼吼，但是我足崇拜的，我加减啊学，吼，对看会对无安尼吼，是毋是？我对会对无？感谢各位，讲感谢感谢。来，咱就是讲吼，这个妇女会后摆啊，这个目标吼，啊，爱遵循国际妇女理事会跟国际接轨，加强外交，提升政治跟经济这个交流啦吼。对，讲无政治的所在，咱无交流的所在，会使用。妇女，咱来先甲伊做交流，安尼吼，嘛会当打通任督二脉啦吼。所以讲，这妇女会就是辅助政府的政策，政策无的，咱妇女会来斗做安尼啦吼。啊，来的功能呢，能协助政府政策落实，照顾百姓为家庭、社会某福利，吼，就是协助咱政府，咱呢。妇女会呢是协助社会局做不足的所在，咱来给补助哈。哎，来最重要的就是，两性平等啊，就是讲性别平等。那么性别平等为妇女争取有合法权益啦。咱嘛袂使讲争取迄落吼无合法的、无合理的吼。啊，妇女会嘛要共爬上天安尼吼，所以讲。人拢讲查某袂上壁，对唔对？啊，咱嘛莫上天啦吼，安尼啦，啊，拄啊好就好安尼吼。查甫讲是天，查某就是地嘛吼。啊，地若徛会正就足好个啊。所以吼，恁遮拢是我的长官，拢是恁拢是大官，啊，我是囡娘娘啦，哎、啊、对无？吼、啊，因为我袂晓做官啦。所以我想讲做官就好啊，安尼吼，为百姓来服务就好啊，哈。咱来，就是讲后摆吼，咱不管是有人的所在，就是有是非，就是有暴力嘛，吼。所以家暴嘛是咱社会足需要的所在，哈。所以咱呢协助政府保护老弱妇孺啦。啊，你想讲安尼妇孺会是毋是足好诶？啊，照顾大家人诶，恁家诶老弱妇孺嘛吼，所以呢，阮要做大老母诶意思啦，大诶老母啦，毋是顾阮家己阮迄家尔，含恁所有诶迄家，阮拢要甲恁顾，安尼好毋好？好，足好哈。来讲提升女性素质品格教育啊。就是讲吼，要发挥启发这个教育吼，因为咱秘书长讲，咱后摆啊要做新民，对唔对？
要做日本的安尼机对唔对？啊，咱爱比日本人搁较日本人嘛？啊，咱爱做日本宝啊呢，对唔对？那么日本宝啊吼，老公呐，当爱摕报纸对唔对？啊，搁摕鞋啊出来对唔对？啊，安尼恁只查甫有欢喜无？吼、哦，足欢喜的吼、哦。所以恁家的女孩子哈，拢、啊、大家拢来学习啦吼、哦，大家互相来勉励吼、哦。啊，搁来。对，讲妇女的职场保护啦，因为咱即马足侪职业妇女嘛吼，啊出去的时阵吼，啊为足侪迄男女不平等的条约啦，吼、哦，即阵嘛还佫有现在有啦吼，啊所以咱着来甲即个妇女的职场来甲伊做一下保护啦，对唔对？代表啊有需要吼，好来，啊佫有足重要的讲妇女呢，咱即、这个。健康养护教育，怎么样认识疾病呐、啊？吼，咱就是讲吼，古早到今嘛，啊，咱即阵的健保局吼，拢几乎疾病医学，即咱所有的台湾的人民拢无人了解，吼，是安那呢？啊，病你若无爽快，啊，就走去病院。啊，其实食药啊袂好个，伊嘛一包乎你吼，啊，若无掠去抬啊，掠去挤安尼吼。大家拢听从命令，把生命交给医生，讲安尼就对啊吼。我认为是唔对吼，我行医五十几年吼，健康医学跟疾病医学是绝对无同款的吼。疾病古早中医有一个名言，就是讲啊，疾病无药医，健康医学吼，这无相同啊。啊，即摆人大家读的拢是假病的医生吼，叫做疾病医学。迄一定爱食药啊，啊无来开刀啦吼。所以讲，为外口来甲你侵犯的细菌、病毒、发炎，吼、哦，你外伤，那叫做假病。所以讲这呢，名词是一个啦，但是做的工课是一大堆吼、哦。咱一个家庭妇女爱认识这个，咱来教育咱的子女，咱来甲身体的健康，较袂拖垮整个家庭。咱的家庭如果袂当健康，社会会作乱的嘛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这个足重要。啊，过来咧，特别就是讲推展文化、语言跟艺术啦，吼、哦。咱的文化拢无去啊，即马拢中国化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来个语言嘛，即马讲来讲好做什么国语啦？啊，是好做对一国的，咱敢迄国的？唔是嘛，所以咱的国语是台语嘛吼，啊拜登是台语，所以要推展语言。咱的艺术嘛拢无去啊吼，像我昨讲的吼，啊我细汉也要做迄鸡梨啊呢，迄即马嘛无人咧做啊吼，一挂迄古早的艺术，咱嘛爱甲保留吼。啊所以咧，来即马就讲托儿所单亲课外辅导吼，即个即马吼四对三对，就一半较加离婚对唔对？啊，这足可怜的吼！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咱若是这个托儿所，即马讲比大学较侪钱啦。吼、哦，后摆咱的政策一定爱来加照顾者吼。啊，单亲的足可怜，啊，要做老爸，啊，要做老母，啊，若要做老母，啊，要做老爸，对不对？做会好势袂？绝对袂好势。所以呢，咱过来想一个最后的办法，就是讲啊，婚姻的建构辅导。以法律来吼道德规范，依照日本的法律，就是讲男女分工合作啦。查甫一定爱趁钱，查某的呢，生活起居打理教育，一定咱查某爱来做。所以呢，安尼袂乱去。啊，无管你离婚阁娶几个，啊，查某的阁嫁几个、牵几个，这两种工作一定要分清楚。所以，若有分清楚，咱的后代才会愈来愈好。咱台湾即马吼，足艰苦的，唔知要对老爸好，还要对老母好，啊，唔知要甲谁提钱，啊，唔知什么人要甲阮生活起居打理，拢总分袂清楚。后摆的囡仔愈来愈可怜，所以讲即阵呢，差不多可怜的拢出来，不但安尼呢，朴实朴的出来吼，要印两万块。个无当应，这足可怜的呢。因为是安怎？咱一个朴实朴的吼，
读册读二十几冬，啊，搁咱只国会的大官员吼，细汉到这当今啦吼，读册学到很多知识，对不对？拢是坐遐听人讲嘛。啊，咱即马要做主管吼，咱今仔要研究的下个节目吼，来，台山，管理法则，吼，咱即马吼，就是要来安怎做主管？咱即马就是换咱要管人啦，当家做主好不好？好。咱家己要做主管，咱要做政务官，唔是事务官吼。所以我们应当注意的事项哈，就是讲你要做一个领导的管理法则，这一定的原则。咱读到几波，拢是向外学知识。敢有人教你讲要向内学智慧？有无？除去宗教以外，在学校学不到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所以讲，咱即马咧，就是讲，你要管人的东西咧，就是一定、一定吼、哦，爱家己管好，管好要安怎管？你的人伦教育，咱的道德观念一定爱通。如果咧，你家己的智慧，你家己的常识，你家己的道德操守哪好，你管啥物绝对拢会好势。我讲安尼对唔对？家己那只基本的功课无做好，你要安怎管人？用什么来做准则？这是足重要的吼。啊，现在咱社会会足乱，大概是家己拢无管好，拢要管别人，对唔对？哦，所以讲无人尊重嘛。啊，咱即马学好这项工课，予人心悦诚服，非常甲你尊重。咱只会做甲足好势，因为咱即马要做的就是官，咱就是要做人的父母官嘛，对不对？咱父母官呢，爱有父母的态度甲心胸，一定爱慈爱，甲咱的同心。把我們的老百姓攏總當作是咱家的寶貝，咱的囝，這樣好不好？所以呢，咱要讓咱的老百姓，讓咱的人民嚇兩跳，不是嚇一跳而已呢，好不好？要嚇兩跳啦，不要只有嚇一跳哈。我說，欸，哦，有影，不是像因講的呢，講什麼人管攏同款。敢安尼吗？我讲阿边啊，灌的时就有十八块，啊，即马三十几块，安尼有同款无？无同款，迄差足远的啦。啊，那予咱灌的，还阁较好。以我知影石油嘞吼，十年买一遍，成本无十块，安尼赚死未？哦，你赚到死好啦！咱哦，真正我要气死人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所以咱后摆啊管，咱绝对是，技术派哈。啊？黄国锋，黄国锋那个副州长、秘书长有找。黄国锋，副州长。安尼跪伫迄落后壁，好好，嘿，歹势哈。啊，咱即马来讲，社会咧，因为家庭的基本教育咧，大家拢失去啊。每一个人咧，讲趁钱袂富食饭啊，心都向外，没有求自己的机会，没有思考的机会，无即个环境好难呐。这是政策的唔对。就是讲做努力的辛苦伫遮吼，所以呢，咱即马该要做主人啊哦，咱无要做努力啊，对唔对？吼、哦，所以呢，为什么咱即个秘书长讲吼，即个李登辉啊，讲我就不是我的我啦，安尼你敢会用听？不由自主啊，讲心在江湖。
心不在啊，心不在。啊，所以讲哦，咱受到环境政策的迫害咧，咱敢是有做到咱的家己的人无嘛？所以讲不由自主的，咱整个社会呢，都做不是我的我，那有够可怜哦。所以呢，咱即马呢，甲基础拍好，咱一定爱做我的我，安尼对唔对吼？所以呢，咱要管，就是讲如何管甲有章有法，指挥落定。若被管的人哈，也心甘情愿，心悦诚服。所以呢，咱要共管的管家吼，伊足欢喜要互你管呢。我有看到咱内底民政府足济个长官拢讲，长官我要对你，迄真正很吸引我呢。啊，我也希望吼，大家讲郭会长，我要跟着你，安尼好无？好。啊，我即马在向他们学习，我学习好，恁才对我较袂出错啦，哈。啊，所以呢，咱即个世间人吼，拢有被管的，咱以前拢被管对唔对？即马足欢喜个，哇，咱要管别人哦。吼、哦，家己拍泡啊一个啦，无会杜姑呢吼。来，啊，所以管嘿，唔是用你的滥权呐，啊，唔是安尼画东画西吼，啊，祖山卖槐，啊，好，你属下感到非常惶恐，啊，佮甲属下呢，管甲点啾啾一句拢唔敢应吼，啊，迄安那，迄安尼吼，就是吼，互你安尼服服帖帖吼。而是适得其反呐、啊，安尼都变哦，人人唔讲你啊，哈，啊讲我拢无爱讲你，安尼后壁你都爱改在啊，点点点呐、啊，哈，哈，所以呢，管袂使讲管家呢，是安怎美国全世界上界强，伊就是足民主，伊就是人权，就是平等，啊，咱呢台湾现本来社会哈。去给人传染到是安怎？中国的专权呐、啊，霸道的这个行为，所以呢，未进步。咱就是讲，为什么呢？咱德国、欧盟拢要倒啊，伊拢未倒，他们非常守法。咱台湾人有守法无？所以讲吼、哦，法律如果呢，见到中国人拢安怎？转弯啦吼，啊，所以咱嘛拢有去学着咧，足奇怪咧，拢会转弯啦，吼，所以呢，咱后摆啊，这套唔通学吼，安尼好唔好？卖转弯啦吼，哎，守法，自己先守法哦哈，好，所以讲咧，咱一个管人的领导人吼，人事必，伊那是安尼管家无半句话。管家大家拢不吭声，就陷入混乱的局面吼。这是恁领导人的嘿，就是必败无疑啦。管人那是为着满足家己的权利吼，你就是唔是讲我做会伫战场讲啊啦，掠足侪俘虏啦，但是伊有战胜无？没有赢得最后的胜利啦。这就是讲吼。没有达到目的的一种自己觉得非常良好，迄种的管理办法，这就是失败的，失败的管理方法哈。管制哈，一定要下功夫，练好一套哈招数啦，就是讲，这个就是群体，因为要管的是一个组织，啊，咱就是做顶管的主管嘛。所以呢，领导人的魅力要高人一等，一定爱比人较悬啊！你讲，没有吸引力，而且没有能力啊！你要安怎讲吼？可以领导到很好哈啊！所以必须要有手段，然后无法讲一呼，咱要安怎一呼百应？哦，像即马我比较啦，唔是讲我臭屁啦吼。我即马讲一个，你唔信，大家拢拍破啊！即个就讲一呼百应哈，一定要让人家认同啦，吼啊！所以后摆啊，恁若安尼话落，恁若将军安尼吼，
规个兵大家讲立正就立正，扫视就扫视，安尼恁有办法无？有把握无？有把握个举一下手，一个起来，足简单诶嘛，吼！逐项笑眯眯，叫因扫视就扫视啦，吼！安尼大家拢足欢喜，更不可使属下哈保持着，可以保持忠诚呐，好。然后第七个，一个组织团体，人人都管不好，谈不上什么业务，还什么效率，安对不对？咱呢，一个人都管袂好，逐工人事关系哈，耗很多时间伫遐协调啦，伫遐讨论问题啦。敢有时间去做代志？你若一个家庭吼，弯来弯去，敢有人会当去赚钱？那就同款的意思咧。所以人事一定要管好。人事如果没有管好咧，人呐、啊，这个人呐、啊，管无好势，你的部下对你吼、哦、抱怨呐、啊，还是讲心里不舒服，一定没有绩效。所以讲呢，爱让大家人欢欢喜喜，为你哈拼命呐、啊，拼死拼活，你要有什么手段？安尼，足重要的哈。管理工作当然失误和随即得到教训哈。你的管理哪拢定着踢踏着踢棒的意思了哈。所以呢，这是。管理避免犯一些别人常犯的错误，要减少自己的缺点，所以让自己的工作更加得心应手，左右逢源，无数这些法则使自己自掏危机啦，你家己总要跳入窟窿底哈，永远成不了赢家哦。所以讲，这个管理的工课呢。袂使做跟别人同款，讲一干干拢在错误。我们做一个领导人，咱的智慧要超人一等，所以讲思想的错误，绝对工作会减分呐哈。然后哈，袂当讲左右逢源，大家人无甲你足欢喜的，袂当讲这边啊崩壁，那边啊崩壁，安尼你就是家己。跳入窟窿底哈，所以这是一个失败的领导人哈，都是会安尼做。那么呢，来就是讲领导的特质要举一反三，触类而旁通啊。就讲咱即马要领导人的主管，你人啊，部属甲你讲一项，你就知影想到三项啊。啊，唔好等甲啊，有主管啊，我。甲你讲个，安尼你搁听无？安尼有凄惨无？安尼讲啊，归去换我做就好啊吼！啊，你着歹势死啊啦！吼，满面全豆花，人甲你点一下，你着爱知影讲我对答错误。啊，阵唔知咧讲啊，歹势借问个是对答的未拄好啊！吼，唔是迄个歹声骚的未拄好哦，迄讲着爱叫去悄悄的迄吼，唔是安尼哦，爱好咧好意共请问。所以讲，都袂迄落。啊，你若是讲碰到这个答袂通呢，你爱家己要仰挖角，吼、哦，袂使直直累累讲，甲搭好累啊，头壳破破去啊，吼、哦，头破血流啦，吼、哦。咱来就是讲，运用你的凝聚力跟感召力，控制人心，来指挥若定，赢得一大批人忠心耿耿追随你。成为一个成功的领导者，咱的秘书长是不是有这个条件？所以呢，咱家家人拢是精英的精英，也是忠心耿耿。我们追随秘书长他的领导，因为人讲啊呐，教之道，学以专嘛吼，啊，伊就是一门深入。敢那一个国际化，就把奥巴马拉出来呢，非常厉害，对不对？所以奥巴马在听了呢，人讲哎、欸、啊，你小猫两三只，咁安呢？我讲，阮后壁奥巴马，美国人足大堆，
对不对？哦，咱后边是美国人哦，还有哦，咱即马后边阁有安倍晋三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咱吼双边拢人敢插边边，安尼敢会跋倒？袂嘛吼，所以吼有够欢喜的四百年来吼，互咱会当走出努力的这个路程，咱即马吼大家转去，甲亲戚朋友全部拢叫叫出来，好不？这足重要诶吼！这只好康诶，咱卖叫对吼。来，咱即马就是讲吼，领导人诶注意事项非常严重的吼，绝对未使吼因公因私而害公啦，未使为着家己诶私利啊去害公诶。人一旦做了主管吼，自尊心随之提高，这讲较好听啦。讲吼，换一个位置就换一个头吼，啊，自我膨胀吼。我常我讲来讲，大甲袂穿网大只啦，安尼有大无？网大阁穿袂落呢吼。所以吼，绝对就是一定公私不分是袂使，假公济私嘛袂使。缺乏公正领导人吼，在属下的心中不具威力，就是人袂尊重啦。公司是不能同时满足啦，所以呢，咱这群人是拢为公来奉献的，对哇？啊，那无惊遮久啊，大家落地啊，为公乌家拢破去啊嘛，骨咧出啦，对不对？啊，为着咱的子子孙孙啦，吼！啊，所以呢，咱就是讲一定袂使为着私利，啊，那是讲糊涂属于小事。你袂使讲啊，这小事轻轻彩彩呢，啊，小事人讲吼啊，你若讲在偷板布的时吼，拢无注意吼，后摆啊偷牵牛，啊就袂回去了嘛吼。所以讲不能因小失大吼，来就是讲无注意这小事袂使，真正做到公私分明，大事要坚持，小事不糊涂。其实大事小事哈没有区分，一旦发觉领导者不廉洁，就是你感觉有贪污的现象，无法得到下属的依赖加信任，一切等于零。哈，所以呢，即卖人呢，咱是拢行管加点啾啾啦，台湾人啊，拢无法度发声，哈。啊，但是呢，无一个家伙做怣人啦、啊。人若一点啊，你歪错，啊，就看出来，唔好吼，家己感觉讲啊，这我安尼做，无人知影你在想啥物，无可能的代志。因为呢，咱即卖人吼，拢无怣人啊，因为咱的资讯非常发达。人讲吼，没有常识，也都常常在看电视，对不？所以无戆人啊，唔好乌白骗人吼。可能我的声收大声，拢我惊到了。所以讲吼，即个如果那安尼吼等于零，所以呢，公私分明，应当从小事要做起啦。咱的小事绝对卖去有失误安尼吼，来安置宠物的后果。咱即马吼，中国人上爱安置宠物嘛，迄个什么意思？就是讲吼，即阮岛的人啊，即个我的好朋友啊，即个我的好什么嘛吼，迄个做安置宠物啦。咱是爱适才适用，爱用人才，不要用奴才。如果你是自私自利，拢逐项拢要用恁岛的，在家里做家长就可以。咱出来就是大公无私，咱所有的旁边所有的人适才适用，因为咱一个组织就像安尼行一半棋啦。你唔好甲将军摕来做兵啊用啊，对不对？代表甲兵啊摕来做将军啊，连化号令拢袂晓的吼，安尼就规盘拢总输了了吼。所以一定爱适才适用。唔好自私自利，讲啊，这我想啊，就来摆哦足大位，到时你会去哦害害死，真正吼、哦。所以讲吼、哦，宠物
到最后呢，会反咬你一口，因为你安排的宠物它是奴才，它是一直给你抱，一直给你娱乐啊，这样才得到你的宠爱嘛。那么你宠爱它哈，因为宠物哈，发脾气哈，它是无咧认主人的啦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选品德兼优的，品德兼优。不论什么人，咱袂当讲这是外人，因为外人咱也是有疼惜伊，咱也是有尊重伊，咱有照顾伊，同款伊会对咱袂歹。唔是一定讲爱什么有血缘啦、啊，有什么亲戚啦、啊，有什么古仔什么的好朋友啦、啊，啊，所以讲心理不成熟的人哈、啊，他很喜欢凭自己的直觉、印象来判断别人的好坏，这足严重的哈、啊。每一个人哪里讲代志的时，用伊家己的直觉经验呐、啊，绝对没有去求证。没有去认识到所有的代志，伊都爱得只有一个人的好坏来判断，绝对是错误。这怎么讲？就是讲你做一个主管的时阵，你的部署也好，咱的中心所有的旁系组织也好，或者是讲顶司嘛好，你袂使旁。凭你家己的感觉啦，啊，你家己的判断。那么呢，足侪代志，唔是你的苦拉事，会捌的代志，你袂当直接了断讲，啊，我讲安尼就对。安尼吼，人比你靠常识，比你靠智慧的人，会甲你讲，啊，你这个人阴傲啦。所以真侪人吼，会判断伊在讲一个代志的时阵，是都以他自己为主。所以这绝对不行、哦啊、所以说假如你是一个不擅长处理人际关系的人、哦、就无法成为主管啦。一个主管呢，一天里面乱世下弯来弯去，你的部署搭来搭去，这个主管要换掉，因为他没办法处理，好像一个老爸呢，你生五六个七八个不管，两个个不管，兄弟也袂好，你要安那干两个状况好？这是最小的单位。即摆咧，咱做主管咧，下底吼，你的部署规个不管，逐工伫遐搭来搭去，你听过病嘛？啊，你无法度去处理。那么，你无法度处理的同时，内底就会乱。这个主管袂使做，因为安那，大家拢伫遐无欢喜，你唔免想讲伊会过去做啥物工课啦。所以讲吼，有百害无一益，这个主管就是爱换掉。所以咱为啥物要研究这？咱就是无要互换掉嘛，对唔对？有要互换掉无？无嘛吼。所以咱一定爱注意这个代志吼。因为主管是需要哈多种才华，才能公平对待下属，一切对立都起因不公平。这世间哈所有的纷争，所有的争斗，拢是来自于不公平。所以呢，不公平是因为你有偏私。如果你若无偏私咧，你袂讲哎，这个较对，这个唔对。每一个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我们要把它解释清楚。你想的是怎么样？我想的是怎么样？通通都是对的啦。你莫甲伊讲这个唔对哦，阿大气啊，你站家己站一支手去啊嘛，啊这个不对，我两支手拢站掉啊，你家己个个人啦吼，所以。通通都是对，因为我们来自于每个家庭都教育都不一样，每一个人的想法、他的智慧、他的知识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做主管一定要问清楚：啊，你是安怎开有这个想法？啊，你这个想法是不是该好
啊，我就来甲你取用。啊，叫大家嘛同意你的讲法甲想法，你袂使直截了当讲啊，安尼你唔对，即个较对，啊，差蛮两个吼，搁伫咧互相嫉妒，然后互相攻击。所以讲啊，一定爱像四大人安尼，即个人讲手底嘛肉，啊手半嘛肉，手肚嘛肉吼，拢总是咱的肉。伊日本是安那，全世界上界中，因为皇冕一世啦，皇帝甲伊的人民呢，他们都宣导咱的国歌内底都唱啊，甲咱的老百姓拢是伊的一身躯，一身躯到我讲鼻啊唔免啊，着目睭对大体唔免吗？拢钟爱，我们一定要有这样的心胸。你如果把每一个人都当作你的身躯的一部分，你就会疼惜伊，对不对？所以每一个人拢足重要。哦，啊，咱时间到啊，吼，下底是搁真济吼，咱爱注意嘞吼，大约啦吼，就是讲这个命令，咱袂使讲，即马讲安尼对，安尼唔讲，啊，袂使乱开支票啦吼，啊，所以讲目标吼，咱爱言行一致，哎，风格一致。后边哈，我有时会阁提起来讲吼，咱若是高级班的时候，吼，就是讲我会提遮，啊，若无气焰，有需要讲吼，咱阁来互相探讨的吼，啊，这样啊，我高级班来调来看安尼吼，多谢大家，感谢。各位同心，下课休困十分钟。